民众对何惧？民众对何惧？冲撞推挤高喊诉求，警力拿着盾牌戒备，场面几乎失控。拒绝标售！拒绝全民买单！冲突一波又一波，民团不满，保险安定基金拿公帑替问题寿险公司擦屁股。客户的政策来了，我要拿。开庭的时候不停。对不起，我们没有被授权回答这个问题。 民团楼下抗议，保险安定基金23号早上照计划投标，连续3次宣布流标，最后启动议价。40分钟内达成共识，国泰人寿已赔付3,030亿，国保幸福人寿一举拿下。我相信对国泰人寿长期的发展来讲，有一定的注意，不管是它的这个市占率也好，或者是客户的规模的扩增、资产的扩增也好，都有一定的效益。时程大概是在8月初。 完成交割，对内外勤我们都个别50%以上以不定期的一个合约保证续聘，不得有歧视的。两大问题寿险公司找到归宿，目前合计净值是负的560亿。国泰人寿肯接下这烫手山芋，是看准金管会提出的四大行政优惠，贡献国寿获利1年上看80亿元。任何标案是这样，就是说我们尽最大努力，希望这能够顺利的标出。 让解决监管会一个问题，让监管会可以回复他正常的进度管理。监管会出手帮问题寿险公司找出路，只是赔付金全民买单，恐怕不是大众所乐见。东森财经新闻陈敏芳、梁丽推报道。